好，首先重心向前，根部跟到前脚后方，重心后坐，左手心想向上翻转，右手全臂到耳侧，同时左脚由脚跟提起向前落步，脚掌成虚步，右手经左手上方探掌。高探马动作要点：重心前移，右脚跟步，虚步探掌。身体微右转，右臂向右侧画弧，左手向前向外画弧，两个手心，左手朝上，右手朝下，同时左步向左舷前方迈出成弓步，右手经左手上方向前，左手向下各走半圆，移重心，提膝抱掌，好，蹬脚。右蹬脚动作要点：提膝抱掌，分掌蹬脚。屈膝收回，两掌旋转朝上，握拳出步，经腰间两拳从外向内，我们说拳锋朝内，那拳锋是哪个位置呢？就是我们拳的鼓起凸起的，就是最突出的一个关节啊。拳锋朝内，双锋贯耳，这也是一个双贯拳的动作。那么它那个攻击的部位呢，就是以我们自己太阳穴的位置为标准啊，在自己的太阳穴的位置。双锋贯耳动作要点：勾腿落手，弓步贯拳。我们在做抱掌提膝的时候，一定要上下相合，先成提膝抱掌，然后分掌分脚，身体保持中正。左分脚动作要点：撇脚后坐，提膝抱掌，分掌分脚。好，下面我们来学习第21式，转身右蹬脚，转身落步，两掌合抱在胸前，提膝蹬脚，收回。左右蹬脚动作呢，也是我们这个仰式太极拳竞赛套路当中的一个难度动作啊。但是呢，对于那个我们大众的习练者来讲呢，我们在做分脚和蹬脚的时候呢，不用过于求高度，我们基本上蹬与分以腰同高就可以了啊。我们最主要的是要把分和蹬脚的力点要表现清楚。转身右蹬腿动作要点：转身抱掌，分掌蹬脚。我们落步后坐，坐到后脚，后脚实，前脚虚，提前脚，同时再落步，脚掌落地。海底针动作要点：撤步提手，虚步插掌。做闪通臂的时候呢，我们首先起身的时候，左手找右手的腕的内侧，屈肘转腰
收腿，初步，脚跟着地，然后过渡重心，手一个向上翻转，头上架一个向前推出，也是注意要沉肩坠肘，立身中正。闪通臂动作要点：立身收脚，架掌上步，弓步前按。